公子，侄子建安了。哦，小女子陈少商，给女公子建安。你就是那个上次来吃白石的，这次居然还带了个心腹一起来打秋风。我告诉你们啊，凡事适可而止，别都蹭进尺。我阿兄那是脾气好，我可不会惯着你们这些蹭吃蹭喝的。哎，霍夫人，霍夫人，他是你儿子的上铺了，霍夫人。哎呀，你去死！子，你去死！你快去涂药，你去死！就交给我了啊！你去死！快走，快走！你去死！死！你去死！你去死！你去死！